同台为我传情赴天呢。你与同手似雪之前，你同是佛祖宇宙本是其实，你同繁华龙火火火火火火。电视剧查实难逃，主要演员张世豪，导演郭章来饰演，情节曲折又惊险，高潜台词很经典，男同胞们都开眼。导演郭章成长路，听我给您来讲述。从小出生在农村，初中辍学去打拼，北影成绩第一名，饰演豪哥一炮红，以后风光都不在，饰演影视都失败，依靠商演来救济，缓解经济的压力。拥有一颗不输心，也想俘获观众心，只是不习惯炒作，造成今天的沦落。相信金子会发光，不用炒作和伪装，观众眼光都雪亮，只是有人不买账。原名叫做赵彦国，从小家里兄弟多，兄弟姐妹有一群，祖祖辈辈是农民。从小学习很轻松，也是班里尖子生，从小天资都聪慧，让人难忘其相背。小学经常去跳级，天赋秉一古来稀，小学初中共六年，已经全部都上完，前线统考第二名，又以成绩来完成。13岁的赵彦国，这种孩子真不多。因为家里很困难，进入县城话剧团，不甘平庸去闯荡，电影学院也考上。他和徐行姜文丽同班同学都熟悉，各科学业都进步，成为优秀班干部。虽有梦想心中装，无奈长相成硬伤。恩师曾经来预言，西路太窄会平凡。同学姜文丽、徐行一应大紫和大红，成绩优异赵彦国，很少有人来合作。赵彦国长无戏拍，差点和演戏拜拜，生活十分的窘迫，命运多舛和坎坷，直到遇上叶红伟，一见如故成人美，相谈甚欢来合作，告别生活的窘迫。查实难逃警匪剧，印象深刻记心里，该剧已经来播出，收视率是扑簌簌，饰演豪哥的形象火遍大街和小巷，豪哥角色真牛叉，红过当年周润发。查实难逃成名后，按说人生已足够，他却现状不满足，首部电影来投注，可惜各种状况出，首次投资也告输，接着几部戏完成，可惜再难回巅峰。错过很多的机遇，各种演戏不如意，娶个洋人外国妞也算人生大丰收，性格刚毅又执着，靠着商演过生活，期待重回大屏幕，浩哥故事来讲述，那个来讲述。回味年三四在国内猖獗，和牧羊写一首浪费电工艺之歌，偶然在电视上看到了苦花组合，为他们量身制作月亮之上花边全国，因歌曲的走火红却与苦花签约，苦火死不活一改名凤凰传说，因苦爱问传奇被别人一语打破，改名成凤凰传奇后在央视情歌赛上一战可红，因林花太紧张没评上第三等奖，可是有俗话说是镜子总会发光，在星光大道上再度唱月亮之上，荣获的年度亚军冲进乐坛势不可挡，身躯冠民族风有时间以后再讲，在成团10周年首先把祝福送上，我们到第二期又要把什么来讲，请大家拭目以待，感谢关注爱歌社团。